我们继续来看啊，那么第三个讲到定啊，这个都是佛法需要的信、戒、定、慧啊。他讲到这四个了啊，这是修行里面啊。那么八正道分戒、定、慧啊，但是也重信啊，所以从信、戒、定、慧来说，这佛法里面三句道品里面主要就是信、戒、定、慧了。好，那、尤其是还没开始学佛的人，强调信、正信啊，已经学佛的人已经有正信了，就强调啊这个戒定慧啊，其实是这样的啊。所以他说不应该戒只是基础，你不要以为戒就可以解脱，没有的啊，真的戒只是基础，五戒是在家人的基础，那么具足戒是出家人的基础，八关斋戒是在家修出家法进一步的基础啊，其实是这样的。那么戒不能只有戒，也不能没有戒啊，这我们要知道，不能没有戒，也不能只有戒啊。那这个是戒是基础而已。第三个定有浅深，方便也有不同啊。那么如果从定的本意来说啊，心一尽性叫做定啊。这个色界定是浅，无色界是深啊。那么色界定，我们叫做色界无色界，叫做四禅八定。如果从这个心专注来讲啊，他还没到心一尽性，只是专注啊。那么前面的九住心就是浅，后面的九次第定就是深。那么如果从凡圣来讲，四禅八定是浅，灭尽定是深啊，就深浅了。那么一样啊，那么定有深浅，浅深，从浅到深啊，那就是不断不断的增上啊。那方便也有不同啊，方便就是入定得定的方法啊，就是一这样修可以得定的方法也不同啊。那一般来说啊，比如说一般说四十业处啊，四十个修定的方法啊，观青黄赤白，观地水火风啊，不净观、慈悲观啊，种种啊，观呼吸啊，那么戒分别观、五停心观啊，可多了啊，那非常多的方法修定啊，所以方便也有所不同啊。那么主要啊，他说这个定的内容主要啊是四禅、四无量、四无色定啊。那么四无量一般是初禅在修的，它也是修定的一些方法。那导师一般来讲就是四禅八定，叫做四禅四无色定，加起来是四禅八定啊。因为四禅也是禅也是定，四无色定只是定不是禅啊，不是，四无色定也是禅也是定，那么四禅只是禅不是定啊，那所以就这边四禅八定。那这里再加上四无量，四无量就是四无量心啊，慈悲喜舍啊，慈悲喜舍无量。那通常这个是初禅修的了啊。那所以他说主要有这三种啊，四禅、四无量、四无色定啊。那这个都是共世间的，灭尽定是不共世间的啊。灭尽定是圣者定啊，而且是三国以上的圣者才有的。佛寺的出家弟子都是修禅的啊。那通常我们叫做，就是分三个阶段嘛，啊，行就是精行，住就是坐，坐行坐卧啊，这三个。那行就是精行，叫行禅，精行的时候也是在修的啊。通常一般来讲啊，如果平常的时候分三个时候了，平常的时候，吃饭的时候、睡觉的时候啊，通常就是三个时候。那平常就是四威仪嘛，行住坐卧的时候啊。那住是保持，比如说站立啊。那平常就是走路的时候精行啊。那佛法里面主要是两个，叫做精行厌坐，精行厌坐，就只要这两个啊。精行的时候厌坐，那要配合，因为你坐久了也不好啊，坐久了这个身体啊，那可能也会有问题，所以要起来走。
那走久了脚也会酸，也不好，所以就坐啊，就精行愿坐，精行愿坐。那这个是禅修的方法，主要两个，精行愿坐。那么睡觉的时候啊，就观冥想啊，那主要就是三个啊，所以就是像精进修业啊，就是难陀的四种修法里面嘛啊，关闭防护根本、密护根本、密护根本、饮食资量，那精进修业啊，就是勤务瑜伽啊，其实就是睡觉的时候观冥想。那平常的时候就正知而住啊，那基本上是这样。那这个其实都是让心保持在一种稳定的状态。那么思维佛法就是定跟慧，就止跟观啊，基本上是这样。那这个都是在戒的基础上修止修观啊啊，所以这里啊，他说佛寺的出家弟子都是修禅啊，这个禅不一定是禅宗的禅，这个禅是禅定的禅啊，禅宗的禅跟禅定的禅不太一样。啊，但是这个是禅定的禅啊，就是修定的啦，就是禅定了。但禅定是共世间法啊，我们一般讲禅定禅定啊，因为初禅、二禅、三禅、四禅是禅，也是定啊。那空无边、事无边、无所有、非想非非想，不是禅是定，因为它定比较深，定比较深没办法思维，比较难以思维啊。那么禅是静虑，叫做思维修啊。那这我们要知道。所以禅定是共世间的，外道也有啊，外道都有。佛陀还没成佛之前，就跟两个瑜伽老师修学定嘛啊，那么跟闼罗摩罗子、阿罗罗伽蓝啊，而且得到最高的定啊，空就是无想定，不是无想定，无所有处定跟非想非非想处定啊。他们外道认为这样就是涅槃，就是外道涅槃嘛啊，那是无色定就认为是四种涅槃。其实不是啊，那么说即使修得非想非非想定也不能解脱生死啊，那一样你持戒持到丝毫不犯也不能解脱生死，你修定修到最高的非想非非想也不能解脱生死啊，只有智慧，所以叫性为能入，智为能度嘛啊。那这个只是真上学而已，但只是真上。那么慧如果你只是知识上的，那也没有用啊，那也没有用啊，那个是文思修，是有肉慧，要正内自正，这个才是无肉慧啊，要无肉慧才有用啊。所以当你有无肉慧的时候，你的定就是无肉定，你的戒就是无肉戒，就变成三无肉。那如果你没有无肉慧，你的戒就是世间戒、世俗戒，你的定就是世间定，你的慧就是四智变从啊，所以就不一样啊。那所以这里讲啊，说那么就算你修得定啊，那么也不能解脱生死啊，所以反而不得根本定了啊。像虚身前面讲嘛，虚身也没有根本定啊，不是虚身啊，就是虚身的那个朋友啊，他们同期出家的，他跟他讲我没有定，但是我阿罗汉了啊。那么佛弟子有很多是这样的啊，他没有定，但是他就解脱，他就正出国、二国、三国，决定解脱，还没解脱，但决定解脱，这很多啊，在家居士很多啊，啊，那么这个舍利不是毗舍利有一年瘟疫，啊，毗舍利有一年瘟疫，在佛寺的时候有一年瘟疫，那死了非常多人，那个金色不大啊，但里面有很多人，那么那一次的瘟疫，佛弟子死了几百人，几百人啊。然后大家就来问啊，那个这些佛弟子死了到哪里去啊？佛陀就跟他讲啊，这几个正出国的，几个正恶国的啊，都在家哦，都在家的哦，都是问在家的，出家的很多不用讲，就在家的啊，这些不一定有定啊。悉达多长者，悉达多长者去第一次听佛法就正出国，他哪有定？毗舍区七岁，他爷爷带他去听佛法。这正出国，他哪有定？他没有定 啊！但是他的入圣有啊，所以这些他不一定有定啊，但是他也不能说这个定是指初禅以上的叫做定啊，但是他一定有心专注的力量啊，所以般若经有时候讲刹那定、电光定啊，那部派讲未到地定啊，就讲主要就是这些
好，他说反而不得根本定的也能成会解脱阿罗汉，就是虚身经前面说的。这可见禅定能除善乱，而得一心清净相续，就是念相续 那么还有些身体上的利益，就清安了 身心清安然后我们说定最主要就三种嘛，第一个就是调伏烦恼，特别是离五欲它有调伏五欲 的这个殊胜，因为你有定了，你不会染着那世间的五欲因为你有更殊胜的你都有那个珍珠了，你还会去收集那个以前小时候的弹珠吗？不会不可能你都有金项链了，你还会挂银项链吗？不会。会挂铁项链吗？你有真的怎么要假的不会所以你基本上你有更殊胜的身心的喜乐，你对于五欲那种很粗糙一下子就变坏的喜乐你不会感兴趣因为世间的欲乐很容易就变坏，而且不能长久比如说你说唱歌很快乐，对不对？唱歌很快乐给你连续唱三个小时不能停，你就变痛苦了。这个东西很好吃，对不对？给你连续吃一个月，你就痛苦了所以他们的快，这种快，世间的快乐是很容易变质的，它只是一时的刺激，你长久刺激就不快乐了，而且要更大的刺激，而且它不能太久不管你现在认为什么是快乐的，只要给你反复做几次以后，你就不觉得快乐了。再好吃的东西，天天给你吃，吃一个月，你以后连吃都不想吃，看到它就会吐。你没有，你那个时候你没吃，你会想。现在给你连续吃一个月，你也会想，但是就是想，不能再不想，不要再吃这个，不要让我再看到这个了。你唱歌很快乐，给你唱一天不能停的，你就痛苦了。跳舞很快乐，给你跳一天不能停，你就痛苦了。不管你觉得什么快乐，它都不能持久，不能持久。色界的定可以，你在定中的喜乐。一天两天三天它不会变坏，它就是那么热，而且不会减，不会减缓，不会变坏但是时间到了它还是会散掉，它是因缘生的嘛那我们这个是欲界的身体，不能支持那个色界的嘛，所以你可以持续在几天里面都那个喜乐还是那样，但是身体支撑不住超过七天它这个身体就支撑不住所以你不能入定太久身体会坏掉出来找不到身体出定的时候找不到身体所以欲色界的喜乐是更长久的，欲界的它基本上容易变坏，而且不长久。当你有色界的喜乐，你就不会染着欲界的喜乐。那么无色界比色界更殊胜，更殊胜，更长久所以它是一层一层的。那这个定的殊胜我们说过第一个就是。你能够离欲界的这个烦恼，离欲离这个欲的欲乐了，你那个欲界的欲贪可以扶住，那这个就很大的功用了第二个因为它有真上力嘛，它就是可以引发神通，那么包括欲界的喜乐，包括身心的清安这一部分，身心的快乐了，身心的喜乐会有那。第二个就是可以引发神通，会超越欲界的身心的限制你会得天眼，得天耳我们的眼睛这个墙壁这个遮了就看不见了，你不会，你可以看透可以知过去，可以知未来，天眼通，他心通宿命通但是看你的程度了，也有限制那有的看一世，有的看两世，有的看三世，有的听一佛国土，有的听两佛国土通常阿罗汉不能超越一佛国土一个大千世界就是他超越不了一个大千世界就一个银河系超越不了那么可以超越这个世界到其他的世界，其他的世界，但是他不能看那么远，不能听那么远像阿那利天眼第一，阿那利是所有阿罗汉三明六通的阿罗汉里面天眼最殊胜的，他也只能看到一个大千世界而已我观大千世界如掌中阿摩罗果，那《维摩诘经》说的嘛然后他也，但是他看得很详细，但也他一般不能超越一个大千世界，
佛就可以啊，或是大辟支佛好像也可以啊。然后那一般没有办法，没有办法超越那么广，就是说定也有局限的啊。那这个是第二个啊，一个就是有身心的喜乐离欲，那么第二个是就是离欲清净，有身心喜乐清安喜乐啊，有宪法乐住了啊。第二个是可以增上啊，那么可以引发神通啊，超越这个身心的限制，得身心的喜乐清安，然后超越身心的欲界身果报身的限制啊。那第三个就是可以超越三界啊，那么可以断烦恼啊，得无漏慧啊，基本上是主要是这三个。那他这里讲到啊，除善乱而得一心清净相续。要得禅定最重要要除两个烦恼啊，一个叫做昏沉，一个叫调举啊。那么调举就是散乱啊，昏沉就是暧昧无力啊。那么这两个先除啊，那么就啊，就是他比较容易得禅定啊。所以他说只是佛法的药方啊，药就是重要了啊，跟就是比较重要的方便啊，只是佛法的要方便，不是解脱的主体啊，定不是解脱的主体，戒也不是，慧才是啊。第四个慧，而且这个慧不是世间世俗的智慧啊，不是研究的智慧，不是学术的智慧，是内证的智慧啊。慧是解脱的主因啊。那么如《杂阿含经》说：“此五根信尽念定慧。”一切皆为慧根所摄受，那么八正道以正见为主，六波罗蜜以般若为导啊，都一样，都一样。你讲在前面，讲在后面都一样。般若是讲在后面的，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啊。但是万恨以般若为导，由般若摄受。正见是讲前面的，但是依正见而有正思维，依正思维然后自然有正定，然后得解脱。得正觉啊，得解脱啊！不管你讲在前面，讲在后面，它都是主导啊，所以都是摄受啊，所以一切皆为慧根所摄受。譬如堂阁种材啊，就这间房子啊，那么所有的材料动为其首啊，那个柱子几根柱子是主要的。那上面这一些墙壁啊、窗户啊都没有那个几根大的柱子支撑的啊，那么你就没办法。而且你像你这种空间，这个还蛮大的，中间没有那个柱子啊，那么通常都是那个支撑的那个柱子要很大，才有办法支撑那么广的空间啊。然后看，如果你上面的越高越大，那么你那个旁边的柱子就要越强壮啊，那么才不会崩下来嘛，塌方下来嘛。所以这个栋梁啊，都是以梁啊，所以叫栋梁栋梁。这栋房子里面主要的梁木啊，那么常常这里讲堂阁重材啊，这个建材木材种种这些的，动为其首啊，就是栋梁啊，皆依于动依色持故啊，这色受是这个房子嘛，如是五根会为其首以色持故啊，就是没有会，其实就没有修行可说了。啊，戒跟定、神通啊，外道都有，外道都有。修学佛法以正见为先啊，所以正见非常重要啊。依正见啊，就是闻思修而起正信，依正见而修戒定慧啊。那么我们也可以说，依正信而有正见。那么正信就是三宝，就是正信。你可以信六师外道，你可以信回教，可以信天主教。但从佛法来讲，三宝是正信啊，所以从正信三宝中来嘛，啊，那么在依这个正见而修什么？修戒、修定，最后啊，以慧得解脱啊。这个慧就是内自证的啊，所以内自证，所以解脱都会讲什么啊？不由他物啊，不是因为他说了，所以我就证，而是我修了，我依他所说的去修啊。这个舍利弗说。知一法就修一法，知一法就断一法，知一法就证一法，啊，那么由这样，那么就近诸法，
修一法，知一法，正一法，断一法，而究竟之法。佛说一法，我知一法。这个是依佛说，依佛说。佛所教导的，他知一法，就什么？修一法，正一法，断一法。知一法即修一法，知一法即断一法，知一法即正一法。都是内自证的啦，不由他物。断诸疑惑。通常就是不由他物断诸疑惑。因为正一法。这都是阿含经里面说的，不由他物断诸疑惑，或是离诸疑惑。而怎么而究竟诸法，究竟诸法什么得解脱。这个是舍利弗赞叹过去现在诸佛没有超越释迦牟尼佛的。释迦牟尼佛就问他，你知道过去有什么佛吗？你知道过去佛具足什么功德吗？你知道未来佛吗？有什么佛吗？你知道未来佛具足什么功德吗？你也不知道过去有什么佛，他们有什么功德，你也没有看过未来佛，未来佛都还没来啊。你也不知道未来佛会具有什么功德，你凭什么说没有超越，没有超越释迦牟尼佛，就没有超越这个佛的瞿昙沙门的，就是世尊的，没有再超越的。你是凭什么这么说的？你也没看过过去的佛啊，你也没看过未来的佛啊，你就看过释迦牟尼佛而已啊！你就说没有再超越释迦牟尼佛，天上天下无如佛的即使佛来也没有再超越释迦牟尼佛的。你为什么这么说？他就这样讲，因为我听佛所说的，我知一法，我就修一法；知一法即断一法，知一法即尽诸法，我就究竟诸法。所以我从这样知道，所以不因为只是信，内自证所以不由他物断诸疑惑一证法力。就是得到，就是对于佛所说的完全的信受。所以他就后来就讲见法、知法、入法、得法那这个是讲到讲到这个慧他说以现证慧得解脱。那么如没有慧，等于建房屋没有栋梁，那是终究修建不成房屋的在圣道中，般若是在现的，以一切行同时进修，就是你有智慧，然后你不管你修什么，就带着智慧修的。你持戒也是智慧的持戒，你修定也是智慧的修定如果没有，就变成外道戒、外道定，世间界世间定，世俗界世俗定不管你修什么，就是带着智慧一样所以达于解脱的正知，就是你离了智慧就不是佛法。那什么是智慧知缘起的就是智慧所以先知法住嘛。那知缘起浅的说就是知因果，知有善有恶有业有报，知修行的次第戒定位四地知缘起，知四地，这个就是智慧知因果业报那么这个就是智慧所以他说这是佛法修习圣道的准则不能没有这个。如偏重信、偏重戒或偏重定那么会有脱离佛法常轨的可能。那我们现在恰恰就是偏重信、
偏重见，偏重定，啊，他都没有会，没有人在讲缘起，没有人在修无我，没有人在有贪之有贪，有嗔之有嗔，啊，就只是知道啊，要诵什么经，要念什么咒，要拜什么佛，啊，要生什么净土，都只是这样，啊，那不知道什么是缘起，不知道什么是四谛，那么就算知道了，也没有在修，啊，那个只是读书考试用的，啊，拿来上课用的而已，啊，自己不依缘起修，不依四谛修，不依八正道修，啊，那个是佛说的，我们就只是说一说佛说的，修是另外修，说是这样说，修是另外修，啊，你看都是这样，啊，那么离苦不依八正道，离苦不从四谛，啊，苦集灭道没有，啊，所以就另外，啊，另外从说啊，这个一句咒，一部经，啊，一尊佛，啊，一个法，啊，然后就能够离一切苦，啊，那不是这样子的，啊，这我们要了解。好，那么这个是佛法里面，啊，其实这个是重点都在底。好，那我们来看第二章，现在开始啊，进入啊，那么这个佛教思想史里面，就是佛法之后，释迦牟尼佛灭后，啊，那为什么会有啊？那么我们现在这些佛法到底，就是我们现在这些修行方法到底都是怎么来的？啊，那么它到底合不合乎佛法？啊，那如果不合乎，为什么会传下来？到底是怎么传过来的？啊，辗转相传。啊，是传到现在我们变成现在我们这样修行，啊，那么早上念十小咒，啊，那么只要有法会就念大悲咒，啊，吃饭念准提咒，啊，那么这些，那往生的时候念往生咒，还要盖往生被，啊，这到底是谁说的？那怎么传来的？啊，然后我们来看，啊，就开始讲第二章，啊，叫做圣典的结集与部派分法，啊，就是我们现在的佛法都是辗转传来的，那怎么传的？啊，通常有两个，一个是佛陀时代，佛陀时代就有佛弟子把它编辑起来，然后辗转相传的。这一部分主要两部分，一部分是法句经，法句经，佛陀时代就有佛弟子把它结集，然后辗转相传的，民间就有法句经了，那么僧团里面也有，啊。另外一个就是经籍啊，南传叫小部啊，那么这个没有入结集的，这个是说小部里面一般就有啊，或是就是说经籍里面，那么最早的我们知道啊，像彼岸道品啊，经籍里面彼岸道品，这个都是最早，这个是当时佛在的时候就流传了，佛在的时候就有流传一些经典，你在律典里面也可以看到啊的这个佛弟子在诵经，就是诵这一些跟我们的诵经不一样，他就是背诵 佛的这个修行的要义要诀啦，修行的要义口诀啊，那么结集起来啊，就是你看那个周立盘陀前出家的时候就在背了啊，那么身口意业不造恶，莫恼一切诸有情，正念观之欲尽空，无意之苦当远离。你看那个佛陀实在就辗转相传的告诉你这些修行的口诀啊，修行的要义啊，怎么修啊，那比如说七佛通记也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是诸佛教，这个都是当时就结集的东西了，那么辗转相传一直传下来的啊，那么甚至有些说七佛时代就传下来了啊，所以叫七佛通记，那这个其实是佛陀时代，因为这个容易背诵，就好像我们念啊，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啊，就唐朝一直传下来就容易背诵，佛陀时代就有了，这是一部分，佛陀时代就有结集的经，这个不是像那一种这个大迦叶结集的，不是啊，是一般就在佛陀在的时候啊，就我们讲结集有两种嘛，一种就是佛在世的时候就有啊，这是部分的，没有那么整体啊啊，那么就是在僧团在民间也有啊，在家人之间的民间也有流传的，你像那个阿育王后来啊，这个是佛灭后的了。阿育王后来写在那个石柱上的，那个也是啊啊。然后，但是佛陀时代因为没有文字，
不是没有文字，是比较不习惯用文字。这阿维斯的传统都是这样啊，不用文字的啊，都是用口传的啊。那么这个，所以佛陀时代也是这样啊，通常都没有用文字记载，都是口传背诵，所以叫辗转相传嘛。阿含就是辗转相传嘛，啊，那辗转相传的，所以大家都是这样背来背去，背来背去啊，就这样诵。那这一部分就是法句经跟像经籍啊。里面最早的是彼岸道品啊，或是啊另外有一个叫什么品啊，就是反正就是有几部啊，那这个就是最早的。那么之后大家就是佛陀灭后，大家是结集，这个就是正式的啊，这个就是从杂阿含经，那么慢慢变成啊四部阿含啊，然后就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加一点进去加一点进去啊。那么最早只有杂阿含跟律的啊，八十颂律跟杂阿含，最早只有杂阿含跟八十颂律，后来越加越多就分了，分开了，有些杂阿含分到中阿含，分到长阿含，然后就变成四阿含，然后律因为部派也开始分啊，原来的八十颂律现在不在了啊，那各个部派不太一样啊，十颂律、五分律、四分律啊，同叠律、根由律、升起律啊，可多了。那这个是有传过来的，没有传过来的应该还有啊，就我们有传过来就五部律嘛。所以啊，那我们来看啊，圣典的结集跟部派的分化啊。那么首先讲舍利塔跟结集啊，他说阿者四王七年，就是阿者四做国王第七年啊。阿者四那个时候就是把他的父亲频婆娑罗王关起来嘛，然后后来他的父亲就死在频婆娑罗王就死在牢房里面。啊，如果一经典律典讲，他是自己撞墙死的，啊，因为他那个时候其实阿者四已经要把他放出来了，但是他害怕，他以为阿者四又来折磨他，所以他就撞墙就死了，啊，但是他死了到哪里？死了一律典讲，经典里面说升到四王天北沙门北四天王，四王天里面四大天王，北边的叫做毗沙门天王。那毗沙门天王底下做太子，嗯，那如果做太子的话，如果四大王天就是毗沙门天王，如果有2000岁，那么他基本上退休了啊，就是他死了，就换成什么？换可能也换他做天王了啊，不晓得了。反正就是他升到，如果一经典讲啊，这个经叫做舍尼沙经嘛啊，他死了升北沙门，就是毗沙门天王。但是如果寿命2000年，现在2500年了嘛，佛世到现在都2500年，大概如果寿命尽，他现在大概下来做人了，啊，不过品说说了完也有正果，也有正果，啊，好，他叫做舍尼沙，啊，有一本经叫舍尼沙经，啊，都讲这件事，好，那么现在讲阿者四王，啊，七年，啊，就做国王七年，世尊在居斯那，啊，涅槃。啊，就是第七年的时候，世尊在居士那涅槃，啊，那么他要涅槃的时间是他自己决定的，啊，那当然这个他是在毗舍离的一个阿波罗庙里面宣布要入涅槃的，啊，三个月后入涅槃，佛涅槃后，佛教界有两件啊切要。啊，就比较重要的大事了，啊。第一个，世尊的遗体，啊，其实就是遗体跟遗法，啊，那么就是世尊的色身跟世尊的法身了，啊，就这两个了，啊，要怎么处理的问题，啊，那我们来看，啊，先看第一个，啊，啊这里啊，就两件大事，一个世尊的遗体，舍利，舍利其实就是遗体的意思。啊，我们现在的舍利子跟舍利的概念不一样，啊，舍利子有两个意思，一个是舍利佛叫舍利子，他的母亲叫舍利，叫舍利之子，舍利子啊，所以心经的舍利子是指舍利佛，啊，福多罗是指，福多罗是指，啊，那舍利福多罗，啊，那简称叫做舍利佛，啊，所以舍利之子，舍利子，心经的舍利子是指舍利佛。那这里的舍利子
就是远远一颗一颗的叫做舍利子。那舍利其实就是遗骨的意思，舍利子是遗骨，不是遗体，遗体就是我们这个身体死的，遗骨遗留火化后留下来的遗骨，舍利就是遗骨。所以每一个人都有舍利，猫跟狗都有。舍利就是遗骨的意思而已，死后留下来的骨头就叫做舍利。那后来舍利的范围就扩大了，那么所有留下来都叫做舍利，甚至后来还有血舍利，血啊，还法舍利啊，牙舍利啊，当然这个牙齿遗骨就叫舍利了啊。好，在大迦摄的主持下，我们知道大迦摄是结集，这个是第一次结集，在王舍城。大迦摄平时他是妥妥行，不跟人家共住的啊，他是独行独住的啊，甚至年纪大了，佛陀叫他到僧团里面，有侍者可以照顾他，年轻的比丘可以照顾他，他不要，他习惯了啊，他习惯了，他不，这个在僧团里面啊，那么有两个人曾经有两个啊，就是大迦摄是佛陀叫他回到僧团来住。那么大迦摄不要，大迦摄说啊，我已经习惯一个人了，那佛陀就让我一个人吧啊。那么所以他就没有回到僧团来。另外一个阿那律，不是阿那律，优婆里啊，优婆里因为常常，因为他是持律第一嘛，常常要去断是非啦，这个你这样犯什么罪，犯什么罪，犯什么罪哈、所以很多人讨厌优婆里。因为你来了就是要定我们的罪的，就是要告诉我们犯了什么罪，要接受什么处罚。所以很多人很讨厌优婆里啊，甚至那个烂陀比丘尼啊，陀罗烂陀比丘尼就骂啊，都骂这个优婆里，都是你在兴风作浪啊，让我们要守那么多规矩啊，受那么多限制，骂他啊，自己不持戒，骂人家那个人，所以他每次要去都说是佛陀让我来的哦，佛陀让我来告诉你们，你们要怎么样怎么样，要因为要照戒律嘛所以优婆里也很无奈。那 后来因为大家都很讨厌他嘛，因为看到他就好像要被判罪一样他好像法官到处走所以优婆里就跟佛陀说，佛陀我可不可以自己一个人住？他说不行，你要到僧团里面来住就讲到这些就顺带讲了，就想到我就顺带讲。好，那这个大迦摄大迦摄其实你看他好像都不近人情大迦摄跟阿难是两个很典型的僧团的一个代表。那大迦摄很多人讨厌他特别是比丘尼特别讨厌大迦摄，因为大迦摄对女众不是那么善意。其实大迦摄是大阿罗汉，他不会有嗔恨心，也不会有嫌弃心，不会，他就是习惯那么就是习气而已那阿难不一样，阿难这个人情感重，阿难是四众弟子都喜欢的那么不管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在家的、出家的，年纪大的、年纪小的，没有一个不喜欢阿难的他讲的，他只要讲经，大家就喜欢，讲的对不对、听得懂、听不懂，那是其次。但是阿难也很能讲，就是就很喜欢他阿难。阿难是没有一个人不喜欢。那大迦摄恰恰相反，多数的人都讨厌他因为大迦摄比较严肃一点老实说那就是比较没有再跟你客气的是这样就这样阿难就不是，阿难很能委婉婉转所以很多人喜欢嘛。可是大迦摄。就是说佛陀灭后，我们真的可以闻到佛法，真的我们要顶礼大迦摄。没有大迦摄，我告诉你，我们现在没有佛法，如果有那也是很散乱几点而已。真的没有大迦摄，我们真的现在真的不知道到底佛当时说了些什么那么所以你看那个大部分佛陀旁边的有的两种，一个是舍利弗目犍连舍利弗目犍连是佛在世的时候，佛在世的时候弘法大将，佛法是依赖这两个，除了佛之外，舍利弗跟目犍连住持佛法。佛灭后靠两个，佛在世的时候靠两个，舍利弗跟目犍连这两个是佛法大将，佛灭后靠两个，
大迦叶跟阿难。所以你看有一些大殿旁边会有大迦叶跟阿难，那有一些是舍利弗跟目犍连。那我们大乘佛教基本上是就不一样了就文殊跟普贤那有时候是观音跟地藏就不一样但是如果佛陀时代所认知的那南传的基本上不是舍利弗跟目犍连就是大迦叶跟阿难。舍利弗目犍连是佛住世的时候佛法所赖以正法住世的正法住世的弘法大将广垂流传的。那么大迦叶跟阿难是佛灭后佛法之所以能够广为流传正法住世的弘法大将。那这个我们都应该要好好的顶礼那么感恩特别是大迦叶。没有大迦叶我们现在真的不晓得什么是佛法所以我们要很感恩大迦叶。虽然他头头衔不近人情但是最慈悲的是他没有人说出来要说要结集佛法的没有没有没有人说要结集佛法他为什么要结集佛法大迦叶都自己都证阿罗汉了自己都证阿罗汉了没有佛法他已经证得佛法了他已经圆满了无学了他为什么这样急着要结集佛法而且请唯请所有还没入涅槃的阿罗汉不要入涅槃他为什么要这样多事没有他的事他也可以入涅槃他可以像其他的阿罗汉一样像焦万波提在天上大迦叶派人去请他他说哦，佛入涅槃了我的师父舍利弗目犍连都入涅槃了那我也要入涅槃了就入涅槃了很多阿罗汉都是这样就入涅槃了大迦叶不忍后来的众生所以我们如果可以闻到佛法真的第一个要感谢释迦牟尼佛第二个要感谢大迦叶真的第三个就感谢阿难那么这个是很重要的好所以大迦叶真慈悲为了后世的众生不要说末法后世的众生能够听闻佛法能够辗转相传他结集经典所以这个就是佛法说的菩提心你读成佛之道不忍圣教衰不忍众生苦你看这个真是大迦叶的写照好所以在大迦叶的主持下举行土比这个是土比土比就是火化土比就是火化的意思土比印度人的死亡处理方式就只有应该是基本上是三种一种就是天葬天葬就是放在森林里面自然的让它腐烂这种很常见一般人都是这样拖到那个狮驼岭就是森林里面没有人的森林里面然后让动物吃所以很多比丘都会在那个狮驼岭就是放尸体的地方去关不进关这个是天葬那跟西藏的天葬不一样西藏天葬要把肉弄掉的只有秃鹰嘛那么高的山那么印度人的这种就是一般的就是自然的啦就天葬就放在就任它自己烂掉给虫吃掉然后给鸟给动物吃那个是第一个就是天葬第二个就是火葬火葬通常都是比较有钱的人因为烧那个柴火要很多钱然后也比较费事因为要把那个尸体烧掉要很多木材才可以两三根是烧不起来的两三根是烧不起来所以要很多木材很多木材很费钱那么通常是比较有钱的才会火葬那佛弟子很多都是火葬的当然也有没有火葬的有些是自己如果有神通的话像阿罗汉三明六通的话他自己会出火出那个三昧真火就是自己用定中花花这个火然后自己烧掉他可以的那么像阿难就这样阿难是升到空中是少数几个这样的升到空中然后自己火化掉就自己在天空中火化那么舍利就掉到的两边因为他们要抢嘛会战争嘛这阿难最后不要让他们战争所以就自己在空中火化然后舍利分散到两边遗骨分散在两边给大家去拿去供养那么少数的阿罗汉可以做到这样那阿难是其中一个那这里土比就是火化那据说
释迦佛当然也可以自行火化，但是大家要点我怎么点点不着，还必得迦叶来，必得要迦叶来，所以等大迦叶来的时候，大迦叶点火才烧起来，啊，其他人怎么点怎么点都烧不起来，啊，没办法，啊，当时是这样子的。那大迦叶是在王舍城听到，大迦叶是王舍城的旧人，就是王舍城的人，啊，那么以前就是频婆娑罗王，啊，就是拜大迦叶为师的。啊，不是大迦叶，是那个频婆迦，那优罗频罗迦叶啊，三迦叶的大迦叶。那这个大迦叶也是王舍城的旧人，就是他都住在王舍城，所以他解体的时候要回王舍城就是这样，因为王舍城他熟啊，而他的信众多啊，那有护持的。那么这个大迦叶，他从王舍城再赶到居士那啊，他走了不知道几天，然后去了之后才火化。那火化完有所谓的遗骨舍利啊，佛陀烧之后有留下很多舍利，那么由居士那摩羯陀释迦等八王啊，就八王分舍利嘛，八个国家啦啊，包括毗舍离啦啊，这以前佛陀时代有十六大国啊，到佛陀入灭的时候，有些已经被兼并了啊，剩下几个国家，那其中主要有几个啊，那么八大王分舍利啊。那么为了这个分舍利，大家要战争了 就八王分舍利，舍利只有在家人分，出家人没有分的，啊，没有人没有出家人去分舍利的，都是在家人，在家人拿回去供养啊，然后信仰这个佛陀，那么从舍利中，那么意念佛陀啊，其实是这样子的。那 后来舍利就开始神化啊，那我们等一下再来说啊，那后面有看到分得舍利回国建塔。就八王分舍利嘛，很有名的，啊，供佛弟子的瞻仰礼敬，这是在家佛弟子的事，啊，那出家人没有分舍利哦，啊，出家人是什么？啊，出家人是法身舍利，啊，在家人是色身舍利啊，不一样，啊，那现在不是啊，现在在家人也供舍利，供到啊，不，出家人也都是啊，在专门在供舍利，啊，其实不是，出家人要以佛法为重。在家人应该不太懂佛法，啊，所以从舍利中得信仰，啊，跟三宝结一点缘，啊，主要是这样而已。那么到西元前三世纪，佛陀是在西元前五世纪，四百多年吧，佛陀入灭基本上在三四百年，四百多年这个地方，那这个入灭的嘛，佛在生于西元前四百多年了。好，所以他在西元前三世纪，西元前三世纪就是西元前两百年到三百年中间这三世纪，啊，孔雀王朝的阿育王，啊，那有说孔雀王朝阿育王即位是在西元前两百七十一年，就是两百七十一年，西元前两百七十一到两百三十三年即位，啊，那阿育王是印度。信佛的最主要的一个，佛灭后有两个国王信佛是最虔诚的，啊，一个就是阿育王，啊，一个就是贵霜王朝的那个叫做什么王，啊，忽然间忘了，啊，那个也那个钱币都是用佛做钱币的，啊，那忽然叫什么王我忘了，啊，就贵霜王朝那个国王，这个是孔雀王朝的，叫阿育王，啊。那么阿育王是佛灭后是信佛最有名的，啊，那这里他说阿育王信佛，阿育王集合一部分，啊，哦，迦利色迦王，啊，贵霜王朝的迦利色迦王，啊，那么这个是非常有名的，啊，就大概国王很多啦，但是就这两个大概是，啊，信佛里面比较虔诚的。如果从中国的话，就是梁武帝是第一名，啊，隋文帝大概隋文帝跟这个武则天啊，大概就是都是这几个了。好，我们来看啊，先把稍微这个稍微说一下，啊，阿育王集合一部分的佛舍利，啊，分送到有佛法流行的地区，多数在僧寺旁建塔，这个是国王建的，啊，那一般最开始。寺院是没有塔的，寺院没有，寺院就是出家人住的地方，塔是在家人建的。
在家人要修福报，要供养，所以有一些建在他们自己的地上，有一些就建在寺院的旁边，啊，那不是寺院，在寺院的旁边，啊，那以前是这样子的，是在家人的建塔，他是为了啊，为了要纪念佛陀啊，那么供养佛陀啊，是这样。那么后来变成寺院里面都要建塔，啊，那么后来这个塔又不是印度的塔，啊，就变成骨放骨灰的地方，当然也是骨灰塔。后来有些也不是，就牌位啦，什么祖先呐，什么这些的，啊，那么就不一样了，啊。那我们刚才讲说，印度人死后有三种方式，有一种忘记讲，啊，一个就是天葬，啊，放在森林里面给他自己烂的；一种就是火葬，一种不是，一种就是水葬，就放在恒河里面，啊，因为他们认为在恒河里面是最殊胜的，也有。啊，有的就在恒河旁边，有的就在恒河，他们有五大河，有一些河比较神圣嘛，他们也没有烧，有些是烧了之后，然后把骨灰哦就放在恒河里面，然后放在什么河里面，但是这种比较少啊，也不可以常，因为每个人，但是确实有把那个尸体就在河里面的也有啊，但是这种比较少啊，主要就是两种啊，就是天葬跟火葬啊，当然也有水葬，但他们没有土葬。没有土葬，啊，他们没有墓，啊，墓是中国才有的，中国就是流行土葬，啊，那印度就是天葬跟火葬，啊，就是我们要刚才要讲忘记了。好，我们再往底下看，稍微把这个看完了我们再下课，啊，他说那么分送到有佛法流行的地区，啊，多数在僧寺旁建塔，那么有些说阿育王的时代差不多也是秦始皇的时代，阿育王的时代差不多了，也都是秦始皇，因为他是阿育王是西元前200，大概是271年到233年嘛，那秦始皇是在248年到207嘛，啊，所以差不多是那个时代。那据说也有见到这个秦朝了，啊，所以宁波有一个阿育王寺。啊，据说了，但是很难说了，啊，那他是作为礼敬供养的对象，以满足佛弟子对佛怀念的虔诚，那只有在家人才有而已，啊，那么舍利塔与出家众的身世相关联，出家众也渐渐负起建塔及对塔的管理责任。他最早其实跟出家没关系。最早的舍利塔是在家人盖，在家人怀念，在家人负责的。那你要知道，在家人第一代负责，第二代稍微负责，第三代就不负责了。他不一定信佛啊。第一代信佛很虔诚啊，就好像你家里面有佛堂，第一代信，第二代有一点信，第三代不信啊，佛堂就请走了，佛像就请走了，就处理掉了，都是这样。可是那个塔不能处理掉啊，怎么办？啊，所以就荒废了，就荒废。那有些盖在寺院旁边的。这个出家人不忍见他荒废啊，就过来打扫啊，干什么？那有一些不是自建在僧寺旁边的，他经过的时候看见佛的舍利塔，看见舍利佛的舍利塔，看见目犍连的舍利塔，看见阿难的舍利塔，荒废掉了，他不忍心，所以就住下来，就在那里，啊，就后来就变成佛寺，是这样来的。那后来我们建寺就变成要建塔，像泰国也是一样啊，他建的寺院里面一定有塔。那我们后来中国的塔就变成。那个七佛宝塔就不太一样了，跟印度以及泰国的这个塔不一样，南传的塔不一样了，啊，那有些就变成观赏用的塔了，啊，那所以这个是在僧寺旁建塔，啊，那满足对佛的虔诚，那因为有些建在僧寺旁边，那么开始渐渐，啊，其实几代以后他不信佛了，那些塔就荒废掉了。所以后来就变成出家人专门在管理，后来就变成出家人住的地方，后来就变成塔寺，寺就是塔寺，好，后来就变成这样了，啊，那么所以啊，舍利塔是象征佛陀，因为有佛的舍利在，没有佛也有佛弟子，那佛弟子也是象征佛的啊，所以三宝啊为归一处，佛过去了为众生着想，所以以舍利塔象征佛宝。这是可以理解的。好，我们先讲到这里。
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